在抗疫方面的国际合作非常不充分，我想也是造成我们疫情这个一波未平一波又起的这样这个拖延这么长时间。那么这种反映了什么问题呢？就是一方面是数字技术，包括这个大数据、人工智能，提供了一个没有边界的大陆，提供了数据这样一个不分边界的生产要素。那么另一方面看到呢，由于地缘政治影响呢，使得这些生产要素、这些技术的交流，不能充分的展开。所以我非常希望今年的互联网大会，构建这个网络空间命运共同体，能够大家方方面面聚在一起，他看看。那么数字技术是实现这样一个目标非常重要的手段，它对于本身节能减排，但是需要全球共同努力。所以我们想，这次论坛呢，可以促进我们这个在数字领域的全球的合作恢复到一个正常的状态。人工智能呢，通过这几年发展呢，我们看到一个非常重要的进展，就是它从实验室、从 paper、从学术论文走到了我们的生产生活之中。我们现在都感受到社会对它有很多担心，担心它是不是公平，是不是可靠，是不是会窃取这个人民的隐私，妨碍国家安全等等。我们需要对这个人工智能，它的因为它有双重属性，技术和社会双重属性，所以我对它的伦理，这个对它的这个正确的使用、滥用什么的要有规范。所有这些，由于数字技术本身具有跨界的这种能力，需要全球来共同的协调它的技术进步和它的技术治理，这些都需要全球的合作。